唱歌是你们各位的老本行，我们今天有种特殊的方法来考一考你们的唱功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好了。最后有一块板子，在板子上面呢会写着很多的歌词，对，每一条呢它都不一样。在这边呢还有一块小板子，分别写着这么几首歌的歌名。待会儿是这样的，我们要用这边的曲调和这边的歌词合二为一。好，就是这么简单。好，你们谁先来？一个个来，一个个来。那你先吧，你先。好吧，近水楼台，约翰，你要刺哪一个？第一个吧。好，第一个是吧？来。哦，这是一个老歌了是吧？哎，这个词儿很顺利。那么这边你要挑一个曲调了。第一个，我是一只小小鸟。你准备好了没有？夜上海，夜上海，夜上海。你是个不夜城，不夜城，不夜城。花灯骑着，身向歌舞，生平歌舞，生平夜上海，夜上海。好的，来，别说，真不错，听不出别扭啊，真挺好的。哎，我们这边也出一个人吧。谁先来？我先来。好，我第一个来。想清楚，想清楚，随便想清楚，哪一个都行啊。红的，吉利的吧，吉利。这个是吧？红的，吉利啊。我的热情像一把火，燃烧了整个沙漠。嗯，你用哪一个歌来套一下？我刀郎的情人吧。来，哪有卷的？开始。我的热情好像那一把火。燃烧了整个沙漠，太阳见了我也会躲着我。爱情的火，谢谢谢谢。好合呀，这完美，这个好唱啊。